是这个法官说的，他反对奥巴马，所以 The White House 一般就特指的是奥巴马政府。然后另外这个如果 Supreme Court 没有特就是 White House 特指这个总统 President 或者政府 Administration。 Capitol Hill 这个好像我记得没有记错的话咱们下次会见国会山，或有些时候就是 Hill 或者 Capitol，这指的是 Congress， 就是投票立法，而 Supreme Court 一般就是 Supreme Court， 没什么其他的。啊，这些别称它稍微要记一下。啊，不是指 White House 就是什么立法啊什么。White House 是总统三权分立里面的这个联邦政府，然后，所以这个时候他就是法官这么认为，但是白宫 argue that 他要反驳亚利桑那的法律其实是冲突了。跟谁呢？跟他的这种执法的优先权。那这个意思还是肯定是白宫了，不可能是亚利桑那，因为不可能亚利桑那的执法法律跟亚利桑那的冲突，对吧？肯定是白宫觉得，因为白宫是联邦政府，他觉得亚利桑那的法律跟联邦政府的执法的这种优先权上文中说的冲突了，甚至是 even if 即使吧，州的法律其实是遵守 comply with， 再见一次啊，今天我就不说了啊。即使是州的一些法律是遵守了联邦的一些法律的 ，to the letter。这里就需要一个细节，在于在考场上什么时候碰到 to， 就是箭头。他说，即使这个州法律是就是遵守了这个州的联邦的法律。然后 to 就是箭头，对吧？中文其实到遵守联邦法律，遵守到 the letter。这里关键细节在于这个 letter 表示字母，对不对？就是那个不是信啊，因为这信的话就是有信的意思，但是如果信的不会用 the letter， 也不会说这封信，因为这就是说你需要读细节了。如果是信的话，现在前面有着 the， 那就是这封信。那这句话里面完全没有说过信，所以这时候肯定是另外一个意思。The letter 就遵守到联邦政府的法律，遵守到了字母。那这是表示一个概念，就是非常遵守啊。但是这是即使呀，即使就不是主要意思，而且状语从句对吧 ？if 后面的也不是主要意思，主要意思是这个白宫辩论到亚利桑那的法律其实是冲突了跟他的这执法的优先权，然后事实上。白宫声明，那肯定是这个 it 是白宫，对吧？白宫声明，他可以来去 invalidate， 相当于说是这个推翻不合法任何，否则就是合法的州法律。那同学们，这个 otherwise 一般情况下，人前文中的某一件事情在相反的情况下，那这篇文章里面说的是他可以推翻如果不推翻就合法的州法律，什么州法律呢？白宫不同意的州法律，也就说白了是，因为这里是这负负得正，有点这种感觉。白宫可以推翻任何不推翻的情况下合法的法律，那是不是说白宫就可以推翻任何法律？能get到吗？这个能绕了，我再说一遍：白宫可以推翻任何如果没有。推翻情况下合法的法律，因为这个 otherwise 在指的是前文中某个没有发生的情况下，那这里前文中没有发现就是这个 invalidate， 就是说白了我刚才说的否则吧，如果没有推翻的情况下合法的法律，然后什么法律呢？他只要他不同意的，那这句话意思是我希望大家绕一下，白宫可以推翻任何他不同意的法律。 alright OK，所以这是这段，那相当于告诉你是双方这个不同意 objection， 奥巴马就是这个法官为什么不同意这白宫，然后白宫是怎么这个辩解的 argue， 就反正是白宫觉得亚利桑那州跟他的这种执法优先权冲突了，然后他可以否决任何的啊，即使是遵守到的字母。 alright， 最后一段。那这个作者还是写，因为作者你要判断出来现在是不是刚才说的，但是这个事情是对于这个决定对于奥巴马政府是一个8-0的失败，对吧？然后上文中咱们现在说第二个投票里面
先给你介绍了一下这个情况，双方之间的一个辩解。然后作者开始说，这个一些权利，那 do belong 明显是强造句，就是 do 加动词原形，就表示确实，确实是属，就是这里是从小咱们记的，我希望你上，只要照过都记得 belong to，对吧？所以这个 exclusive 的是用，就是再次见到动词跟它的介词之间加的这副词，是独一无二 exclusively 这个词，你只要大家记忆就行了，大家平常见，这个你经常会看到一些新闻，就独家新闻，就是这个词。其实说白了，这单词就是 include 的否定或者反义词，exclude 把它都排除掉。include 是包含，对吧？exclude 排除，所以 exclusive news 就是独家的、独一无二的，就把其他东西都排除掉了，独一无二的。所以这里它说是副词，就是说这个一些权利确实独一无二的，是属于联邦政府的。然后后面 and 这个 citizenship 这个公民的资格的控制和边界是在他们之中。那这个 them 肯定明显说的上文中就是一个复数 powers。这里肯定说的是这个移民法了，移民法律在这就是给不给你这个单词？咱们上次我这样说过 citizenship，citizen 就跟这个国籍有关，所以这里是在移民法。对吧？你这个想要去移民到美国，给不给你这个国籍，这个 citizenship 的控制和这个边境，对吧？还是移民，都是听这个联邦政府的。但是马上转折，如果国会想要去阻止州，那 from 就 prevent 永远是 somebody from doing something，所以一般你读的多了以后，这个 from 我就会翻成来去，因为前面说的是国会，如果国会想要去阻止一些州来。去使用他们自己的资源去检查这个移民的地位的话，如果国会啊想要去阻止一些州，那其实这个国会是可以的。但是这个国会从来没有这么做，也就是说白了是，国会其实是暗许这些州是可以使用他们自己的资源来去检查这个移民的 status 的，对，因为他没有阻止掉。然后在 administration 这个奥巴马政府。其实，实际上，in essence，这是一个非常固定搭配，就是基本上等于 in fact。然后这个 asserting 真的是 was，所以过去进行时。当时其实美国奥巴马是在声明什么呢？因为他，那这个意思就是这句话的主语了。因为这个奥巴马政府不想要去实施国会的移民的一些意愿。那这里指的是，就是国会是可以这么做的。国会是可以，就他从来没有阻止这些州来去怎么样，对吧？但是奥巴马政府说，是因为他的政府不想要去实施，不想要去行使国会的移民的愿望，所以因为这里你自己因为分句结束以后，所以没有州应该被允许来去做这件事情，either 也没有州应该这么做。来告诉你，其实说白了，还是政府觉得自己不想做，所以其他州也不能做。然后每一个法官都正确的拒绝了这个非常显著的声明。那这个 this claim 就是上一句话第四句话。所以再给你解释一下，这个作者也是站在这个对于第二个这个投票里面是站在就是联邦政府的对立面的。因为他觉得这个实际上是觉得，因为奥巴马他不想要去实施国会的移民的意愿，所以其他州没有州应该允许来去这么做，either 也。所以这件事情就很离谱，你不做，然后也不让其他州做，所以每一个这种最高法院的这个最高法院的这个法官是正确的拒绝了这个声明。那这里就是这个拒绝的，就是那个8-0第二次投票里面，所以这个作者在这里，我希望你可以读到，是支持这个8-0的反对的，反对这个奥巴马政府。OK，所以同学们，这篇文章其实说白了就是一个标准的总分，非常非常标准的总分，就是告诉你现在第一段告诉你有两个投票，对吧？然后后面前这几部分给你讲第一个投票5-3。什么情况？为什么5-3？为什么就是反对？为什么它不合理性？它的这个就反对的一些正确性，对。
然后啊，就给你解释一下，就是这一些法官怎么想的。然后从最后两段是给你讲，这第二的投票是8-0，然后政府那个作者就先给你解释一下这些8-0双方之间怎么辩论的，对吧？但是最后一段告诉你，这个作者其实是站在这个八的这一面，他是支持反对奥巴马政府的，因为他觉得这声明非常离谱啊，就所以美国法官是正确的拒绝了。哎，其实非常非常标准的一个总分，啊，但是同时你要知道，这篇作者主要的这种主要的表达观点，第一段就告诉你了，他主要是想在第二个投票里面，这篇文章说奥巴马政府在这件事情是失败的。这篇文章主要也是说的这件事吧，虽然说篇幅可能第一投票说的多一点，但是你别忘了，总分第一段，but 就告诉你，但是其实奥巴马政府在。这次投票，这两件事情来说，整体是一个失败，因为他想去打破这个平衡方面是失败。然后最后一段其实也是这么说的，啊，这是作者主要的一个，在我看来一个意思。OK，同学们，还是如果你的文章已经读到了这个份上，咱们开始做题。那第一题他说，三个这种条款对于亚利桑那的计划。被推翻是因为他们的这些 day 肯定只是条款，对吧？对，这里时候你要判断出现在刚才咱们总结到亚利桑那就是这么前面几段在说他为什么被5-3推翻，是不是因为这就是这个宪法的原则，对吧？华盛顿单独是有这种就是自己的权利的，然后联邦政府是先于州政府的，州法律的，然后同时但是亚利桑那。曾经尝试使用这种州的策略是平行于现存的州的这个不联邦的法律的，对，然后所以或者这一段这个 liberal 支持奥巴马的这些法官觉得这个州飞得太近了，对于这个联邦政府的太阳。你大概这个意思，咱们再复习一下，然后选 A，因为这些亚利桑那的条款 overstepped。相当于。就是说白了是这个越过了权威，对于联邦移民法律越过了权威，不是越权了吗？对，这不是，这不就是原话吗？然后 B 他说打扰了这种权力的平衡，在人家原文中说平衡是那个奥巴马的失败，那个平衡。C deprive 这是大家读选要记单词啊，deprive A of 剥夺了。剥夺了联邦警察的宪法权利，我都不知道这句话在说什么，好吧？全文中从来没有说过谁敢把联邦警察的权利剥夺掉。D contradict 也是一样，同学们，你看似是选项，好吧？别看你自己做对题是 overstep，这选项选对了，你先把这些单词都选对了，现在出现在选项里面，下一次就是在文章里了。contradict 是矛盾、违反或者相反，既跟这个联邦也跟州的策略。那肯定不对啊！就州，人家是跟 state policy 是最起码一些战线的，他也没有这个违反了联邦，对吧？可能是跟这个宪法有冲突。Alright，37，在下列哪一个是这些法官们同意的？根据第四段，对不对？还是一样，你自己数一下，一二三四，第四段很短呀。然后这时候就说了几句话，这亚利桑那将会被允许来去识别的，验证这个。合法的这种人的一些状态 status，第二句话说是因为国会之前就老是预想了一个联手联邦和这个州的移民的执法，对吧？然后明确鼓励这个州的警察可以做这些事情。然后这时候你大概读到这个点上，选三七，同意以下哪一点？法官们同意哪些总结？A 州的独立性。是这个 independence 永远跟 from 就独立于谁？独立于联邦移民法，同学，人家说的是联手，不是说独立。B 联邦警察的责任 duty 来去 withhold，就是相当于说这个 withhold 就是拿住不给，对吧？持有移民的信息，这里就完全没有说跟移民有关的事情。他们可以检查，这是州政府的检州警察可以检查，
但从来没有说过联邦调查员 FBI 的责任是去持有或者是就是保密或者是保持这移民的一些信息。原文中是说过一个州警察可以检查移民的信息，所以州的合法的角色在移民的执法方面，这就同意吗？是合法的角色在执法方面，人家不是说的是可以合作吗？这不就是 C 吗？ D 说的是国会的这种 intervention 干预在移民的执法方面，就人家从来没有说国会干预，人家说国会同意联邦跟州合作，那不就是确定了他们同意了他们的合法的角色吗？是角色。OK 38可以被推断出从第五段这个东西是干嘛的。这里就刚才那句话你能不能读，人家这题里面问的就是这个，就是 ASA 你要判断是法案对吧，法案刚才这句话里面说的是他这唯一的反对五比三里面反对主要的反对是来自于这个法官，这个法官是提供了一个非常积极的一个 defense 一个反抗一个维护对吧，或者一个辩护对于州的特权，这个辩护可以追溯回之前的那个法案，那不是说这个法案是支持州的权益的吗？就是咱们还是说的是法国的是先例法先例的一个逻辑，只要你能判断出来这 acts 这个词是法案。所以这时候38那明显问你这个东西是就是到底是干嘛用的。 A 他说这个法案是违反了宪法，那违反宪法就不可能是法案对吧，就这么简单。 B 这个法案是 stood in favor 站是倾向于这个州的，这不就是支持那个辩护吗、right? 支持联邦法律，不是在说支持联邦，人家是为了州的这个反义而且 defense 决定了州的利益，这也没有说决定，从来就没有说 undermine、啊、不是这不是 undermine， 不好意思，是 determine 是我的 undermine 是损坏，我的瞬间反应过来脑子懵了，这是 B 不是损害、啊、没有损害州的利益反而是支持。39白宫声明他的 power of enforcement， 那这里原文中说过很多白宫说的话，就白宫一定说的是这个这里他不是说吗，白宫 argue 亚利桑那的法律是跟他的这种执法的优先权是冲突的对不对，然后他觉得这个白宫也在声明他将可以来去这句话，他可以 invalidate 推翻任何在没有推翻情况下合法的州的法律，就是他不同意的，让他们这句话讲了半天，他可以推翻任何他不同意的就是在没有推翻情况下的合法权益啊，就说白了他可以推翻任何他不同意的法律。然后这一段话也说的是就白宫说 The administration 就是白宫，白宫说本质上他觉得他不想要去实施这个国会的移民的一些意愿，所以没有其他州也可以这么做也不能这么做对吧。然后这里说的是白宫，你先把主语读到 The White House claims， 然后他的执法权 A，他白宫的执法权是超过了，这句话非常重要的是还是这个 that， 首先你要判断出来这个 that 后面是 held， 说明它是个名词也就是代词，代词代的什么是代的前面比的，超过谁呢，超过了执法权，谁的执法权，这个执法权是被持有被州的执法权，也就说白了是白宫认为白宫的执法权是超过了州持有的执法权，这不是那肯定是意思对吧，因为他觉得州政府的这个执法权冲突了他的优越性，冲突了他的 priority， 那是不是觉得他的执法权是超过 outweigh 这个词大家要记啊，是超过了州持有的、哎、然后他说 B 是建立在这个被联邦法律建立的，就哪怕是说但是原文中哪怕是对的原文中没有说过这句话是被谁建立的对。 C白宫的执法权是依赖于 depend on 州的支持，这我没有说好吧，反而且是反不可能需要这个州的支持，白宫的执法权很少是反对州的法律的，也没有说过嘛，就哪怕反不反对从来没有说，人家只说的就是冲突，只说的一个优越性优先性是州政府的执法，相当于现在是
冲突了跟白宫的执法权，对吧？他从来没有说过是到底是反不反对啊，这个我觉得是反对，但是也没有说很少是反对于这个州的法律，对吧？全文中就没有说这到底少不少或者州 against， 只是说有 conflict， 有一个冲突在优先权上，优先权就是谁先到或者谁大于谁，但也没有说的是到底反不反对。哎，然后最后一段 Trader 去被就是得到什么，对，最后一段主要是作者抒发自己的观点，对吧？最后一段说一些权利确实独一无二属于联邦政府的，比如说这个国籍还有这边境，但是如果国会想要去阻止这些州来去使用他们自己的资源来去检查移民的信息的话，国会是可以的，但是国会从来没有阻止州的来去这么做。然后现在这个白宫觉得他不想去执行这个一些这个国会的一些事情，所以说其他州也不能这么做。但是这个作者这篇文章作者觉得白宫是不对的啊，就这么点意思，就这么几句话。然后这时候你就读就 OK 了，对吧？他说移民的事情 issues 是通常被决定的，被国会，对吧？这里从来没有说过国会可以决定移民的事情，大家读准了，就是说白了，这里复述或者移民的事情，你要想的是所有移民的事情，只要是 immigration issues， 就是通常被国会决定，那不可能呀，什么？人家说原文中说的是，如果想要去阻止州来去使用他们自己的资源去检查一些状态，他们是可以的。除此之外，从来没有说过 Congress 跟移民的其他关系，对，从最后一段里面说，就这一件事情。只要政策推就行，说就说，没有说其他，你不要脑补。All right， 哎，嗯，然后 B， the administration 就是白宫，白宫是 dominant， 是主导性的。对于谁主导性的 ？Over immigration issues， 对于这个，就是移民的一些事情，对吧？这里原文中说。如果国会想要去阻止州来去做一件事情，国会是可以的，但是国会从来没有这么做。然后呢，白宫都说，实际上声称他们不想要去实行，不想要去实施国会的移民的一些愿望。那说明就是白宫要去听国会的呀，对吧？他说的是他不想，所以说其他州也不应该允许被这么做。那他不想不代表就是他是主导的吧？所以说是不可能是 administration 是 dominant， 明显这是还是美国三权分立是相互制约的，对吧？从来没有说是 dominant。 所以法官们想要去加强他的合作和国会，这里有个细节在于，就我不知道这个题目啊，这个意思是不是，如果按照意思的话应该是用来形容这个法官们，但这里法官们就应该不是用的 it， 应该用 there， 这里或者说白就是等于指的是最高法院。不管是这里是 it 指的是法官们还是最高法院，从来也没有说全文中说最高法院想要跟国会合作 coordination 或者协调都没有说，就没有说这个法官们和国会 Congress 的协作。人家说的是每一个法官是拒绝了这个 claim， 这个相当于说奥巴马的一个证明，奥巴马的一个提出的一个要求，对吧？声明，但是从来没有说过是国会跟最高法院有协作，能知道吗？这篇文章说的是奥巴马对抗州，然后但没有说过国会跟最高法院的关系。All right， 然后那就只能选 D 的吧，意思，D 说法官们倾向于来去检查一下这个权利对于这个政府，那不就是说检查嘛，这个意思你相当于说这个 chat 有点像，你是不是有点太过了，对吧？你是不是有点太，是不是有点就有点太厉害了，所以我要检查一下，那肯定就是限制呗，这种感觉。那原文中是不是说拒绝了，正确的拒绝了，每一个法官拒绝了，
所以这里相当是想要去倾向于的去检查一下这些白种的权利。第一，这里你可以定检查，在我看来是检查限制意思一样，就反正是为什么检查，就是因为有点太过了。他想去，还是第一段，他想去打破，你要知道这个声明啥，他想去奥巴马政府的这个努力是要去打破这个平衡，那说白了就是现在是平衡的，然后他想打破，这不是他想主导吗？他想主导的话，法官不同意，那不就是法官要去限制他一下？哇 ，All right， 这篇文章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里面讲了非常多的一些大家以后可以用在其他文章的逻辑啊，这是我觉得主要的重点。这篇文章你再也不会见到了，见到的是里面的一些东西，好吧 ？All right， 朋友们，今天的视频欢迎大家点赞三连，发弹幕发评论，感谢大家，希望大家学到一些东西，我们下期再见。All right， 朋友们，欢迎来到 B 站干货之王挑战讲完所有英语考研阅读的视频环节。我们今天来到了2014年的 Test 2， 然后我们现在距离今年的考研的应该还剩下大概40天左右。朋友们，我想今天还是吃一颗定心丸吧，或者是再把我的观点说一下，现在这个时候还有40天，大家用来提升你的理解英语的基本能力，这个时间是完全完全足够的，而还有40天。如果哪怕就是现在从开始，你从零开始看我的精读，一天看一篇，我个人相信到了40天以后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质变的。然后如果你已经看到了现在，朋友们再忍大概20多天，再去提升一些，把这个熟练度再达到非常准确，把一些就是句型框架然后读的这种阅读的技巧，其实也不是，就是阅读的一些习惯，你去读词性，去读语法，不要脑补这件事情，再去通过这么多文章去得到一个练习，然后到你上了考场的时候，你会对于这种题型有一个更加不一样的见解啊，这是我的，还是想强调一下我的观点。不是，废话不多说，我们今天进入文章。今天这篇文章其实不是特别难的，首先读起来应该非常顺，我希望大家可以有这种感觉。好的，一上来他说All around the world， 在全世界律师们产生 generate 更多的这种敌对性，比一些成员对于任何其他的职业来说。那这句话其实类似于一种比较级加了一个就是任何其他的，那相当于说最着急，也就是说白了是第一句话你读完以后你要知道是律师产生出的是最多的这种 hostility。 那这个单词其实怎么说呢，大家其实现在这个社会中应该不少新闻里面会出现这件事情，就是 hostility 指的是敌对性。那这句话里面也是一样，就别人对你的这种敌对，对你的一些不管是国家之间还是公司之间 hostility， 然后它的形容词是 hostile。 我记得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反正考研的文章里面有一个叫 hostile takeover， 恶性收购，其中就是 hostile， 所以说在商业、在国家、在一些政治里面都会用到这个词。然后一般情况下对什么什么敌对后面是加 to 的。OK， 然后所以这第一句话说的是 generate 产生出了更多的这种敌对性，比任何其他的 profession 职业。然后呢 ，with 伴随着一些可能的这种例外，对于新闻行业，这其实大家应该具体生活中的一些常识吧，都应该是律师肯定你帮人打官司产生出很多的这种敌对性，对吧？但是这种新闻行业其实也是一样的，你曝光一些事情或者你报道一些事情。所以这个时候他虽然说，同学们后面说的是 with the possible exception， 可能伴随着例外，对于这个新闻行业，那如果严格意义上来说，就是除了这个新闻行业，律师是产生出很多的这种敌对性的，比任何其他行业。这句话的主干也是中间这部分 lawyers。 Alright， 继续。但是那也还是这种段子咱们已经读了很多次了，对不对？这两句话是但是是第二句话，所以主要的意思在第二句话。但是那这个时候这句话我划线了，我一般划线的句子就是大家容易读错的，容易读错不是说它难，是容易你脑补，容易你不按照正确的阅读习惯来去进行。比如这句话你要翻到就是从教后，但是有少数 few 这个词，咱们再强调一遍啊 ，few 这单词但凡出来，一定是就是指的是少数的，
有少的几的地方，然后 there be 句型是例外整句的，所以说这句话主谓宾结束。那后面有着 where， 那明显在这里前面是 the places， 很大概率这里应该是定语从句修饰，在这些地方后面例外整句子，客户其实是有更多的 grounds。 那这种这个单词在这里其实一般情况下复数的话你可以就理解成理由就行了，不用理解成是这个大地。有很少一些地方，在这些地方呢，客户是有更多的理由对于抱怨比 America， 相当于说告诉你还是一个这个作者一上来就是比较级的一个比较级和少数这种一个配合。有很少地方客户有更多的理由来去抱怨比美国。那我希望大家可以绕过来，这句话想说的是在美国客户是有最多的这种抱怨的理由的， more grounds， 因为很少地方有更多的理由。那这是不是其实说白了还是一个最着急。 Alright， OK， 然后单词没什么说的，其实这里也就是整个第一段告诉你现在那这个 client， 因为上文中主战说的是 lawyers， 对，所以这段话你自己整个这篇文章抓住一个基调的话，在于在美国环境下定下来是律师产生出了很多敌对性，但是最后一句话主要说的是在美国客户 client 可以来去 complain， 或者有更多的理由来去说白了就是在美国当律师不太好，或者是抱怨很多，就是客户抱怨很多。 Alright， 继续。那后面明显给你解释为什么呢，为什么用 have more grounds。 During the decade， 在这个十年期间，那后面是用来修饰哪儿的十年呢，在经济危机以前的十年。那这里像这种2013年的文章吧，经济危机就是08年的意思，所以说你可以看成是1998到2008年，对，这是时间状语的 during， 所以后面主干。在这十年里面呢， spending 花费在法律服务上，在美国，所以主语还是 spending， 这是个名词，因为你看到后面是 on， 对吧？前面其实spend 如果做动词的话，花什么什么事情，所以不，这里不是动名词主语，是花费，就中文上你要变化是意思。在法律服务，说白就找律师呗，在这些花费要跟这株连在一起，这个花费增长了 twice as fast。 那这个时候咱们再次复习一下这里的 as 这种，首先是 twice， 就相当于是两倍，然后关键是 ss 之后中间第一个 s 你不用管它，第二个 s 跟前面连在一起，这里说的是两倍快，所以这个花费在法律服务上，在美国这个花费是增长了两倍快的。第二个 s 那么再强调一遍，表示正如，然后正如这个通货膨胀一样。所以读完了以后你非常顺的话是在于在美国服务法律服务上的花费增长了两倍快比这个通货膨胀，那相当于说那肯定是涨得很快，这句话意思对吧？ twice fast as， 通货膨胀一般就是物价，可以这么来去抽象的理解吧，就是物价的一个上涨，它比物价上涨的速度快两倍，两倍快。 OK， 然后继续。那所以说第一句话你可以带到，因为花费就是大家把主干连在一起，花费增长了两倍快，那是不是还是在给你解释一下为什么有 complaint。 第一个原因是花的多，对不对？第二个，最好的律师 made 做出了 skyscrapers full of money， 那这个明显这个连字符了，相当于告诉你是，这是连字符，大家看清楚，不是这个括号。我最近发现好多同学连字符括号不分，好，这连字符说明这两个是一起的，但是这个核心词是后面 full， 那这是摩天大楼一样充满的钱，那相当于告诉你就是最好的律师挣了很多钱。然后逗号，那前面主谓宾结束了，主语是 lawyers， made 是谓语，然后 full of money 是宾语，所以这时候 tempting 那明显是非动词，非谓动词加逗号，这个地方表示主动，而且是就是 tempting 是吸引或者诱惑，对不对？所以明显你现在看到是吸引了更加多，那这个 ever 咱们上次讲到加比较级一般就是更加怎么怎么样，对，吸引了更加多的学生。那这个时候对不对，你读到这里可以确定的点在于明显是刚才说前面一句话了，因为最好的律师挣了很多钱，
这件事情才能吸引更多的学生来去成堆进入到这个法学院 Law Schools。 这里大家还是要掌握一个概念，就大家写作文的时候你不可能是最好的律师吸引，最好的律师就是个概念，概念是没法发出这种吸引一些学生的，你只有是最好的律师挣了很多钱这件事情，或者你可以就是挣了 很多钱这件事情可能会吸引到这个更多学生，大家这个意思上 绕过来，包括在写作文的时候。所以这时候还是最好的律师挣了很多钱，就吸引了更多的学生来去 pile， 在这地方明显是动词，因为前面是 to pile to do something。 那 pile 这单词本身大家记得时候很好记，就是一堆，然后一堆的话你想当成动词就是成堆的进入，成堆的记录。那这里还有这印图告诉你成堆的进入这个法学 OK。 但是那还是一样，这两句话是一个核心连在一起，有一个逻辑关系。但是什么呢？很多人进入到这个法学院，大多数的法学院的这种毕业生从来不会进入到这种大公司的这个工作里，相当于说毕业生很多对吧，但是很少进入大公司。很多他们的这个 them 还是一样，一句话的主语是代词，你先看一下是不是上一句话的主语。那这里明显是大多数这种法学院的毕业生 instead 反而那是副词，所以真的就变成了这种 nuisance lawsuit filer。 哎，这个时候同学们，首先第一点，你不用，你就我觉得是你现在要有这种意识，在于这个 instead 是跟谁相反，你先把这种认识的词想先读对，是跟上一句话相反，对，上一句话说的是但是他们从来没有进入到大公司的工作，他们从来没有进入到大公司。那这个 instead 反而很多人怎么怎么样，那我希望你要自己现在脑子里面读到想一想，这第四句是在说很多他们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就是这个第四句是在夸这些很多毕业生，还是在就是说他们做的不错啊？这是大家你到这种就有些单词你不认识的情况下，这个细节你要去想，说白了是好还是不好。那明显说的是他们从来不会进入到大公司，好事啊，就全世界都一样，大公司肯定可以进是好的。那所以说他们从来不会进入大公司，反而，那你要知道这个反而说白了就是他们不会进大公司反而去哪儿呢，那说明这些后面部分不是一个好事，你先把这些事情闹清楚。所以很多他们却变成了那种 nuisance lawsuit filer。 那这个核心词是 filer， 因为 become the kind of 种类量词，真正核心词是 filer。 那这个词其实大家可以理解就是那种file 这个单词其实有文件的意思，对吧？但是大家千万不要忘了，当它作为动词的时候，我希望大家稍微提醒一下 ，file 这个单词作为动词是指的是申报或者是申请，有就归档没问题，但是有这种提起诉讼、提出申请、送交备案 ，file。然后这个时候就一般在法律的背景下，这个 file 或者 file 一般就是这个意思，就提起诉讼那个人。然后呢，加了这 r。就变成了提，就是发出这种诉讼的人，就不是什么文件编导员，哎，就指的是发起者，提起诉讼的这人。那律师一般就是提起诉讼，对，就这个意思。再说一遍，提出诉讼，提出申请，送交备案。哎，这是在这个法律语言这边，对，这就是我之前说的，你背单词一定要去记法背景的。这里包括还临写的一些例句，对吧 ？File claim 申。提出一个什么索赔，提出一个抱怨，提出一个什么诉状，提出一个官司 lawsuit。 所以这里 file 就是提出那个诉讼那个动词，平常情况下可能有文件包括在电脑里面这些东西，这些就是你需要去记的语境。你碰到的这种就为什么要记语境，或者你知道这是在这个环境下什么意思，因为你在下次见到这单词的时候一定是先见到语境，然后你这个时候脑子里面就会帮助你理解，在法这现在说的法律里面 file 就是提起诉讼的人。 OK， 这第一点。第二点是这个 nuisance， 这个单词其实说白了就是就是麻烦事，不好的事情，就是一些烦人的事情。所以他这里说的是 lawsuit 是官司，对，他们没有进入到大公司，反而这些很多毕业生就变成了那种就是反正很讨厌那种事情的官司的提起诉讼者 file。然后呢，这些人，这些 filer， 使得这种这个系统
变成了一个非常昂贵的噩梦，对吧？这种单词你不应该认识，你也不需要认识。因为什么呢？因为这句话目前为止，你只要能够把这个语法识别出来，后面是用来形容这个 father， 你刚才自己可以推出来这个 father 是那，就 become the father 不太行，对吧？后面其实再次用语法，你可以判断出来，因为这个 father 是发出这个 mate 定语从句，这个 father 没有加逗号定语从句，对吧？肯定用来修饰前面的名字。这个 father 使得这个系统，那你这个单词你不需要认识，但是 the 你要判断是这个系统，指的是肯定法律系统。变成了一个 make A 是 the tour system， 对，后面你要判断 A 开始就是 B 了，使得这个系统变成了一个非常昂贵的 costly 噩梦，说明还是这个 file 是不太好的事情，对不对？ alright， 所以对不对，这句话或者包括从二三四句开始其实都在说第二个原因，就是这些毕业生有一些问题，毕业生也不会进入到大公司，反而变成那种讨厌的官司的这种诉讼者，就反正就是干一些小事，而这些小事使得这个系统变得非常的昂贵的一个噩梦。这单词稍微提醒一下，虽然说 ly 结尾，但是它是个形容词啊 ，costly 非常昂贵的。然后这个 tour 这单词其实你如果可以查一下，就查到的也不太重要。lawsuit 是官司，这个稍微提醒一下，因为大家以后在很多文章里面会讲到法律，啊，指的是侵权行为，就这是一个法律非常非常啊具体的法律用词。所以你只有在法律专业才能用到这单词 tort， OK， 然后所以第二段告诉你是，有很多还是给你解释一下很多理由来去抱怨，对吧？客户有很多理由抱怨，然后第一的理由可能是花费已经增长得很快。其实第二段就第二的理由，从第二三次去做到说到最后，还是在说这种毕业生变成了这种 filer， 这个 filer 使得这个系统变成了一个非常昂贵的 nightmare。说白了，其实也是在说贵。对，变成了一个非常昂贵的噩梦了。All right， 开始，然后继续。那非常清楚的一个框架在于下一段 ，There are many reasons for this。那这也是我真心建议大家，你自己在写作文的时候，你把这种句子要写出来，啊，给别人读得很清楚。就是上面说 for this， 就是上文中这些现象，就是很多人抱怨美国的这些法律律师的一些系统，然后呢，有很多原因对于这件事情。所以马上后面，其中一个原因是这种。多余的 excessive 花费对于这法律的教育，这是明显第一个原因。同时你读到这里的时候开始说第一个原因就 reason， 对，然后你自己总结一下，就是 education 教育。 alright， 然后后面就是总分了，怎么这个教育有问题呢，或者教育的这个花费成本，仅仅只有一条路对于一个律师在大多数美国的州，那美国这 states 就是州了。然后后面解释一下这条路是什么呢？一个四年的本科学位，在一些不相关的专业里，逗号，之后，那明显这你要判断出来，现在这个逗号以前一群是一个名词啊，说白就是 degree， 然后 undergrad 就是本科生， right， 然后后面明显再去逗号并列的话，应该也是一个名词。然后又是一个三年的法学位。在其中200个这个法学院里，这些法学院因为这里没有加逗号非动词，刚才他们为什么我这是你一定要说要判断词性，这是个名词，对，然后这部分应该也是一个名词，有 than， 所以说并列，而且这意思也是一个法律学位，所以这个地方是非动词，非动词没有加逗号是用来形容前面的 law schools， 这些200个法学院是被这个authorize 被这里你可以翻译成被授权、被通过、被这个一些，你看后面被这个美国的 Bar Association 所授权到、所这个通过的 authorized 或者管理，然后这里其实也不是管理，就是批准吧。我觉得这就是一般情况下是就是批准，然后许可。Authority 是官方，对。然后这个时候，这个题同学这一部分啊，你首先还是你要看到大写，这非常重要一些信息，好吧？这就说明是一个组织，是专有名词，公司，不说你不认识公司或者一些 association 协会。所以第二个事情是，你要在三年的这里就是研究生法学位 law degree 在法学院里面，然后那刚才现在明显是一个本科学位，然后一个 law school degree。研究生学位，然后后面又一个
继续 A 逗号 B and C C 是什么呢？还有一个非常贵的准备，对于这个 bar exam， 对于这个考试。那这种单词就是这两个 bar 你不认识，但是你认识 exam， 啊，这所以三者，他告诉你只有一条路，现在你非常清楚，有 only one path， 只有一条路，对于一个律师，成为一个律师，那这 for 就相当于说为了一个律师，对，你脑子里面现在本科，然后 law degree， 最后还要准备非常昂贵的准备，对于这个考试。Alright， 这里咱们是把这篇句子读完以后，但是稍微大家科普一下吧，就是美国的这个律师这个职业，他这个相当于说律师执照协会，他就叫 bar， 然后律师协会呢有这个 bar exam， 你通过了这个考试才能变成一个律师，这是基本上所有的这个你要想当在美国当律师必须要过的一个门槛。所以这个 bar 其实有些时候就是表示那个门槛的意思，你过了那个 bar 你就成为律师了。如果大家这个对美剧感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个 suit 精装律师的美剧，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就里面就应该是所有的美 律师剧都可能涉及到这个 bar exam， 但是我比较喜欢看的其中一部是这个 suit， 好吧 OK， 然后继续。所以这条，但是这条主要意思你不要被后面这些东西忽略掉，主要意思永远是 There is just one path， OK， 然后再往，所以这里还是你解释一下为什么教育的问题。然后这个 this 就是上一句话了，上一句话只有一条路，这条路里面什么本科，然后 law degree， 还有一个非常昂贵的准备，那这件事情就会 leaves， 这里又再次咱们复习一下这件词，在这里后面没有地方，不是离开，不是留给谁，没有 to 这东西，不是留给，所以只剩一个意思，就你可以判断出是等于 make， 使得，哎，所以或者你可以，这里我觉得因为后面有个 with， 你翻译成留给我觉得也 OK， 你翻译成 make， 使得也 OK，啊，但你不要翻译成离开。但所以说这件事情只有一条路，就整个你成为这个律师这条路，使得今天的平均的法学院的毕业生，这是 A， 对吧 ？Today's 形容词 ，average 形容词 ，law school 形容词，核心词 graduate 这种毕业生 ，B， 必须的介词短语，伴随着$100,000的债务，在这个本科的债务的顶子上，相当于这个 on top of。这里大家今天要把这个词读到是很好记，就是在什么什么的上面，说白了就是在它就基础上加上它，就类似于咱们之前说的 besides。哎，所以这个时候同学们，这另外一个细节在于你咱们现在考研的文章这么多关于美国的，对吧？所以我之前其实一直强调大家稍微了解一下美国，不管你文章里面知道一些东西这个可能中国怎么说呢，大因为还是可能是便宜吧，或者是学费没有那么贵，对吧？但你要知道在美国大部分人上大学，就是美国人啊，不说留学生，都其实是贷款。就奥巴马大家可以查一下，奥巴马当了总统好像前几年才把这个他的大学贷款还完了，就真的买房子是一样的。所以这时候一般情况下你如果成为法学院，就是最贵的这种法学院和医学院，这样为什么之所以挣得多，是因为他们上学的时候花的就很多，然后所以大部分都是贷款。那贷款的话就是你只能借着$100,000，或者每年的学费就很贵，对吧？整体加起来应该学费很贵，所以你要通过以后工作了以后每年还一点，每年还一点，每年还一点，大概这意思。所以一般情况下本科就已经是要还债了， undergraduate debt。 所以现在这种就是准备这个法学院，他说平均 law school graduate， 就是这个你在研究生的这个 law school 的毕业生就有$100,000的债务，然后再加上他本科的债务，所以说是相当于告诉你这个欠了很多钱。然后继续，这个法学院的债务意味着他们不得不来去工作的令人恐怖的很努力的。这里有一个细节在于，首先你要判断出来这个 fearsomely 是副词，用来形容这个，因为 hard work hard 是副词，所以这个 fearsomely 也是用来形容 work。 那所以你要这里 get 到，其实说白了核心还是 work hard， 那不是说是就是令人恐怖的他们不得不来去努力工作，就是工作到令人恐怖这种感觉。 OK，所以这一段其实我觉得还是非常顺的。首先就告诉你第一个原因是什么，是教育的问题。但教育的问题核心的本质，你看到这
读下来一下，说白就是贵，对吧？贵以后就得 work hard， 就非常努力工作，有贷款啊，什么债务，对吧？就是只有一条路，然后非常还要准备考试。All right， 继续。那第三段第一句话，第一个单词 doing， 脑子里面再过一遍，是非动词还是动词主语都有可能，但你往后的，但这意思永远不变的，是改革这动作，对吧？改革这个系统的，这个系统明显是上文中说的整个这个成为律师的这个系统，将会帮助，既帮助律师，也帮助他们的客户的 customers。这一段开始说改革，第一句话明显非常清楚。Sensible idea， 那这个单词特别稍微你记一下，点在于跟 sensitive 要区分开。sensitive 就是这种，大家你现在脑子里面想象一下，你生活中谁是比较敏感啊？这个敏感其实，一个是对于一些什么食物啊味道很敏感，还有就是这个单词跟他们中文里面说的一样，就是他这个人非常的啊，就别人说他一下，可能就是反应非常强烈这种敏感，对，就会对一件事情可能一下他就爆炸了，他一下就非常急，这种也算敏感 sensitive。这其实中文的跟英文的意思在这个词上是一模一样，哎，这是 sensitive， 所以你像你现在去描绘着 she is sensitive to something， 或者 she is sensitive blah blah blah， 哎。然后但是 sensible 这单词是另外一个 sense 的形容词，你要把它看成等于明智的，或者就是 smart， 在我看来。OK， 这里这两个单词主要是要区分开，不 ？OK， 然后这是第一个。OK， 然后第二句话，第一句话不是说是改革这个系统吗？那一些比较明智的想法已经是 have been around， 对，这里就是你需要把这些 ideas 跟 have been around 在一起，相当于就是。Around 就是周围，对吧？但是想法比较明智的想法已经是在周围，说白了是有这种想法，就已经被提出了，这种感觉 have been around， 然后 for a long time 对于长时间了。但是还是那个点，上一句话你没读懂后面，但是这个州级别的 bodies， 这里因为州级别肯定是在这个美国的州政府，这个感觉的 body 这点是机构的，不是身体，就这里就全文就不没有在说人的身体，所以 body 可以说是一个啊，就是肌肉啊，也是组织。但是这种州级别，那就是州政府吧，一些组织后面，但是没关系，你没有理解这 body 干嘛的，但是你在按照语法读，后面是定语从句，前面是 body 肯定名词，对，因为 the 肯定是名词，还是加的复数。这个 bodies 后面发出这个 govern 你需要认的 government 就掌管要统治，这些 bodies。就是主语，然后后面定语从句说这些 body 是掌管这个职业的，那这个职业明显就是律师行业，对，所以你要把这个 body 看成就是掌管律师行业的这些在州级别的一些组织，或者你就中文里面你就理解成是 body， 但你要知道 body 是干嘛的， body 是 govern the profession， 这些 bodies 已经是太保守了去实施他们，那这个 them 就不，首先不可能是 bodies 吧，不可能是 bodies太保守了，去实施 bodies， 所以你再往后再往前看一个复数就是 ideas， 啊，这样的话就连在一起了。明智的想法已经是有了，而且数很长时间，但是这种州级别的掌管律师行业的这个机构组织太保守，你这里 to 这地方是标准的一个 to， 以至于不能来去实施这些想法。OK， 然后继续。一个想法，其中一个想法是去允许人们来去研究，或者不是去学习法律作为一个本科的学位。刚才其实说白了，大家注意到这些细节没，本科学位是在一些不相关的行业，就是说白了本科你不能学法，对，然后所以这里他说的是允许人们来去学习法律作为一个本科生 undergrad degree。 然后另外一个想法，对，这里时候你读到这里的时候，我希望你在脑子里面先把这句话这段话你自己要稍微绕一下，因为后面都在说一个和另外一个就比较具象了，前面都在说的是 reform， 对，然后呢但是中间给你提了一句，有些就是这些掌管的太保守了，以至于不能啊，就完全实施他们，然后告诉你其中一个想法 idea， 第一个就是去本科读，然后第二个还是，第二个是让这些学生 sit for the bar。那刚才上面中说了，这 bar 是 exam， 对。
然后今天咱们啊，这 implement 这单词我就不说了。今天大家如果你这个单词不认识，那我觉得你要花一些时间背单词啊。这些我说的背单词，就是你把这些考研文章里面你不认识单词，可能要背一下，而且多花一些时间啊。这种单词就是你必须会的，不会你到这个节骨眼上，我觉得你的英语就比较麻烦啊。这种属于就是高中或者是就是高中单词吧。implement 这单词我主要想提的是，它虽然是 ment 结尾，但是它是动词，而且是及物动词，实施一些政策，实施一些计策，实施一些什么策略都可以。然后另外就是这 sit， 咱们今天稍微说一下，其实很好记，对吧？就是 sit 这单词，作为动词的时候有参加考试的意思，就这里是你可以当成一个及物动词 sit， 记得什么什么 exam， 也可以说 sit for an exam， 啊，这个意思就很好，就是考试嘛，谁坐那儿，然后就是你去考试，所以这些动词就 sit。但是你看到后面宾语肯定是考试了，但是考试也不一定 exam， 可能是专有什么什么 TOEFL IELTS 这种具体的名字，也可以说是 sit。所以这里他说的是另外一个是允许一些学生来去参加这个这些 bar 考试，在仅仅两年 after only 2 years of law school。 那这里说的是在这个法学院两年以后，而且仅仅是只有不是仅仅不好意思，只有两年以后才能参加，那不需要就是非常着急的马上就是毕了业就要去参加，对。然后如果这个 bar exam 是一个真正足够，那这个 stir 这单词是严厉或者要求别人，那这里我觉得其实无所谓，你判断出反正是形容词，因为这 enough， 对，而且后面是 test。所以如果它是真正的一个什么足够的测试，对于一个 would be 将会未来的一个律师的话，还是一样，这都是条件。你看到这个 if 框架展也有了以后，你只要主要的意思就要说的是那些可以来去 sit it， 那这个 sit it 就刚才说的这些 bar exam， 对，那些可以来去参加这个考试的人，更就是 earlier 更早一些，不是在两年之内的，其实也应该是被允许的去做这件事情。 OK， 所以这里相当于说告诉你是他想去让同学们仅有的两年以后才可以参加这个 only after only 2 years of law school 参加这个 bar 考试，但是如果有一些学生可以来去参加他更早，那也应该被允许。那相当于主要的意思还是告诉你这不要是因为这里都是条件了，对吧？但是核心意思是两年以后参加这个考试，然后这样 student 还是主语 who 定语从句，但是你要知道 student 主语的谓语在后面，先给你加了一个什么样的学生呢？不需要这个额外训练的学生。那这个额外训练让他们说这考试你要去准备很贵，要报课啊什么什么的，所以这些学生发出 recruit 可能就会减少他们的债务的山，那就相当于说很多债务，一般用减少这种词 cut， 后面是 by， 就是减少了三分之一，对 ，alright， 所以这两个，一个是就是考试可以多两年以后 2 years after， 然后可以减少债务啊。如果但是如果可以，你有能力也可以提前考，对 ，alright， 所以这一段在说的是改革这个核心，第一句话就是你非常标准的总分，这篇文章 reform the system， 将会帮助 ，alright， 继续。然后刚才大家注意到没有 ？There are many reasons for this。其中一个原因，就这两段放在一起说，其中一个原因是教育太昂贵了，所以说改革这个系统将会帮助。那这个改革明显是说这个教育改革，那里面说的什么考试啊，包括一些什么，其中一个是这个允许人们作为本科学习，对吧？另外一个是两年以后参加考试，所以这都是说完了，这两段是一个意思的。那再往后，那 the other reason 开始了。第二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教育。现在你这脑子里面非常清楚，第二个原因是什么？第二个原因说为什么这个花费如此高？那明显要把这 reason 和 is 连在一起，就是 reason 特殊的定语从句用 why 引导修饰这 reason， 或者这里你可以当成是同位从句。我觉得同位从句会好一点，因为后面是完整句子，所以就是 reason 不是做任何成分的。另外一个原因是什么呢？是具有限制的 guild like， 对，首先这一点在于你其实你首先你不要看错，
你这 guild 不要拆成 guide 啊 ，guide 是 g u i d e， 就知道这是 guild。然后这里加的 light 就是 guild 一样，像 guild 一样的这种 ownership 结构。那这个单词你不认识，不应该认识，这种你不需要认识，啊，但是你往后读，他说另外一个就是原因是这个就是名词、啊、核心意思的后面的核心宾语就是这个有限制性的，说明它是贬义的，对吧？不好的，像这个 guild 一样的一种所有权的结构，对于这个行业。那你这时候你要知道核心单词是谁？核心单词是 ownership structure， 那这些都是形容词，所以它的如此高的原因就是这种所有权的结构，那就是说白了是公司呗，只有公司有这种所有权的结构，对吧？刚才上文中说什么 big firm 这不，不啦不啦，对于这个 the business 这个行业就是还是律师行业，那所以这个 deal light 你这里像什么一样，你读不懂往后读没关系，哎，咱们等会儿再回来，所以它就是说这个结构。因为只说白公司结构是有问题的，就是它的有限制性的。他说除了在 District Columbia， 那这 District Columbia 就是 DC 了，咱们中文不是经常平常说的 DC， 就是华盛顿 DC， 就是美国那个首都那个地方。但他说除了在 DC 这些地区不是律师的人是不能够拥有 may not 就不太可能拥有任何的这种份额对于这律师公司的。所以这时候你不管这个 deal light 什么它就具体什么样子，你后面给你解释的是，首先第一点是非律师不能拥有股份对于这法律公司，然后呢，所以还是一样 this 就是上一句话，非律师不能拥有股份这件事情会使得这种费用 fees 非常非常高和创新很低，那作者就开始直接跟你说这件事情不太好，那使得这些 fees 同学这里这些 fees 那不可能是这些就是公司运营成本，而在说的是这个，就是，律师的这个收费的这个 fees 很高，然后同时也有一些压力是对于改变的，从在这个行业里边是有一些 pressure for change， 有一些对于改变的压力的，但是逗号后面是日单，所以说这句话说白了就没说，但是后面主要意思是什么呢？反对者对于变化，那这句话主语是 opponents 后面。这些反对者在这些监管者之中 regulators， 所以你要把这 opponents 跟这 insist 发出，因为 among 介词短语，但是这些反对者坚持认为 insist， 我们再说一遍 insist 是坚持认为，对不对？坚持就是坚持你的意见，坚持你的观点， persist 才是咱们平常说的坚持，就是你坚持做一件事情啊，这样子大家一定要弄清楚。所以这里说的是，但是虽然说是有一些改变的压力的，但是这些反对者却坚持认为后面一个完整句子，所以这里很可能就是动名词主语。从句里面一般一句话的第一个单词是动名词，说明就是动名词主语的，使得他们坚持认为，使得这种外人就是 out of 从这个一个法律公司出去，就不在这个把他们保持在外，对吧？动名词主语，把一个外人，这些外人明显就说的是 non-lawyers， 非律师，其实是会把这些，就把这些外人阻止到一个公司以外，会孤立这些律师的。从哪里孤立呢？从这个压力来去挣钱，这个 pressure 之中孤立出来。说白了就是让他们不要有挣钱的压力，这是这个反对者坚持认为的。就让他们就不要有这个挣钱的压力，而不是 rather than 就 to from the pressure to make money。 Alright， 所以这里相当于是 rather than serve clients ethically， 就有道德的，对不对？那也就这里相当于说这个 make money 和 rather than 两个是并列的，就是说这个压力是哪些压力呢？挣钱，而不是道德， 就非常道德的来去服务于这些客户。哎，所以这句话告诉你，这些反对的人 opponents 坚持认为，让外人就是在这里 keeping 应该是 keeping outsider， 不是动词啊 ，keep doing， 咱们再复习一下。Keep doing， 这才是
保持做模式，就是 somebody keep doing。 对，这里我给大家写一下，非常重要一个词组，大家一定要把这东西你不断的复习，再去达到一个熟练度。 somebody keep doing 什么都没有， keep doing 这是持续。但如果你现在说 somebody 或者 something 或者是啊，就是 something keep somebody from doing， 那这才是阻止。哎，所以现在这些地方就是这里都是 keep somebody out of， 那就指的是让他远离，让他保持在外面。哎，所以保持这些外人在一个法律公司外面，会把这些律师们孤立 isolate， 孤立。关键这个单词它咱们平常说孤立，把这些人孤立，但这里它是有宾语的，孤立这些谁的 isolate， 一般 from the pressure 来去挣钱，而不是这个就道德的服务客户。说白了就是让他们不要，因为孤立于把他们从这个压力中孤立出来，就是不要有挣钱的这个压力，就能站到了。 All right， 所以他们是这么认为的。 All right， 这是他们这个反对者对于这个让非律师人不当公司的这个股东。 All right， 所以这一段话其实非常简单，告诉你第二原因是什么。第二原因是他的这个 ownership。 为什么？因为现在 non lawyer 不能有份额，对吧？然后反对的人他是这个意见，反对的人是这么想，然后但是作者觉得这件事情会使得他这个 fees 非常的高，然后呢创新是很慢的。 Alright， 继续最后一段。那事实上允许，还是在说这个 long lawyer， 现在这两段最后两段都在说第二个原因。事实上这作者觉得允许这种非律师来去拥有股份在一个法律公司，还是一样 allowing， 这话动名词主语发出这个误的，允许这件事情将会减少成本和改善服务对于消费者的。那逗号虽然这里后面前面逗号 by doing 也是一样，咱们讲了一万次了， by doing 永远做状语，所以这里 by encouraging 是用来减，就是 reduce 谓语嘛，和 improve。 怎么降低，怎么提升服务呢？通过鼓励法律公司来去使用科技和雇佣职业化的经理人管理者，来去集中在改善这个公司的效率方面。所以后面这 by doing 非常经典的用来修饰减少成本和改善服务，那是用科技和用这个来去雇佣一些职业经理人，对吧，来去集中在提升这个公司的效率。那这个效率肯定就是工作效率。 OK， 所以这个作者觉得还是你允许这种非律师来去拥有股份是好的，因为可以减少成本提升服务。那毕竟在其他国家里面，比如说澳大利亚和英国，那主语是 other countries， 毕竟在其他国家都已经开始来去自由化他们的这个法律职业了，法律行业，美国也应该跟上。所以这些作者觉得美国应该跟这些其他国家一样来去 liberalizing 自由化这个法律行业。 OK， right， 这篇文章我个人觉得这个框架非常清楚啊，就是第一段告诉你是美国现在这个很多关于这法律的抱怨，对吧， clients complain。 然后第二段告诉你就是现在在美国花费很多，就是这为什么抱怨，因为就是在美国你要请律师花的很多，同时这个就很多这种 graduate 现在也去不了这个大公司，所以变成了一个非常昂贵的一个噩梦，对吧？就你还是在给你解释一下为什么抱怨多，然后开始下面四段分别分两段给你解释一下这件事情的一个原因。这是不是标准的一个总分啊？这是一个总，对吧？然后后面的四段都是原因一 reason one， 然后后两段 reason 二，分给你解释一下原因，然后怎么解决办法或者怎么样的一个，就给你分开解释。 OK， 所以当你把文章读到这个份上，咱们开始做题。第一题他问你是这个很多学生来去 take up law， 那现在拿起这法律作为他们的职业，是因为那这里原文中说到一个很多人要去pile into， 记不记得，诱使更多的学生来去挤进这个法学院，让上文中说的最高最好的律师是挣了很多钱这件事情。 OK， 那这句话咱们再读。他说
原因是在于 due to 因为，对吧？因为这种逐渐增长的需求来自于客户，文中没有说过来自于客户的、需求，对不对？ B 逐渐增长的压力对于通货膨胀，这也没有说呀。 C 这个前景在大公司里工作，这个好像看似是对的，但是原文中人家说的是你看一下就是有没有挣钱，对吧？人家说的是挣了很多钱诱使更多人来去这个选择法学院，那也不是在大公司里工作，大公司里面就可能会挣钱吧，但不一定啊，没有明说。你再看 D， 是这些吸引力对于这些金钱上的回报，那这明显是挣钱呀，所以只能选 D， 对吧？ Alright， 二七，第二题，他说下列哪一个选项增加到了这个法律教育的成本花费？在大多数美国州里面，那这个时候，同学们，就这段明显在说的是，唉，这部分啊，仅仅只有一条道路。对于这律师，首先一上来，他是四年的本科学位，在一个不相关的专业里；然后呢，是一个三年的法律学位，在其中一个200个法律学院；然后呢，这法律学院是被这个协会所认可的。最后一个是非常昂贵的准备，对于这个考试，对吧？这里人家说的是 expensive preparation， 对吧？你准备这个考试需要花很多钱。All right， 那这个时候咱们读第一，更高的这个学费的费用对于本科学业，对吧？人家说的是本科其实是不相关的，对吧 ？Unrelated subject， 所以这句话里面这个本科学费反而是没有增加到这个 legal education， 因为本科都要上的，对不对？本科是不相关的，所以没有增加到这种法律教育上。 A B 他说是追求一个学位 Bachelor degree in another major。 那这里这有一说一啊，我觉得是这个可能出题的人他原文中其实说的是一个严格意义上来说，我的认为啊，是刚才我给大家讲的时候是说的是这个研究生学位，一般在法学院里面大家去上完本科以后，然后这 law school， 等一下，这部分是在说的是法律学位，对吧？三年的一个法律学位，在一个法学院里面。那这个时候，而且是另外一个就是专业了。这个时候，我感觉这个要不就是出题人觉得他这还是一个学士学位，就相当于说你是重新来去学了一个法学院啊，作为一个学士学位。哎，这里而且是在另外一个专业，就跟原文中说的是相符，只不过是我跟大家说。这里在我看来是一个研究生学位，但其实是法律学位，算是一个学士学位。哎，这最起码这句话或这个题目是全文中是相符的。然后你再看 C， 如果你不确定 C 的话，B 的话是录取的批准来自于这个法律学会。那明显这录取怎么可能收费呢？你考过这个考试，人家准备是收费的，对。All right， 然后 D。接受训练被职业的一些协会，那也没有说，没有说过接受训练吧？对，你参加了考试，你就可以成为律师了。哪怕你接受一些训练，但是原文中没有说过 receive training by professional association， 所以这里应该是 B， 哇，就是，就只能说是 A、C、D 都是错的。然后这 B， 这个 bachelor degree， 我得可能稍微了解一下，可能这个法律的法学位，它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说还算是一个学士学位，哇 ，All right， 然后。二八 ，hindrance to the reform， 对，这里这个首先一上来，这个单词我其实不太多呀，咱们讲了这么多，很少这种题干里面有这种词啊。但是你要判断说原文中说的这种这改革，但是你要判断这个 hindrance 在这是名词呀，对吧？名词也就是整个这个题目的主语，这个名词你不认识，这个东西对于这。因为 to 还是箭头，对吧？对于这个改革的，在这个法律系统里面，这个 hindrance 你要判断出来是来源于发出 originates from。那原文中，同学们说到这个改革，一共就这么几句话。第一，首先说改革就是很有用的，对吧？然后这种合理的想法是已经有一段时间，但是这个掌管这个职业的机构是非常的保守的，然后来去实施他们。其中一个想法是这样，另外一个想法是 这都不说了。然后呢，等一下，
哦，还有一个改革，说明这个原文中说的是这个，一个是教育改革，另外一个是这个股权改革，对吧？你可以不允许非律师来去成为股东，然后这里说有一些这个压力来去变化的，那这其实也是不是 for 这个变化对于否定的人、反对的人觉得让他们可以免受这些压力。All right，那这时候你。至少你要读到的是这个东西对于改革原文中其实没有说支持的，而你说的是这个反对这个单词 hindrance 阻碍的人是来源于什么呢？来源于那这时候A 他说非职业的职业者的非常尖锐的批评，从来没有说过非职业者的一些批评啊，这篇文章 B。律师和客户的强烈的一个抵制 resistance，这里这篇文章中也没有说过一些什么，就是客户的强烈抵制关于改革，对吧？可能也第一段说了一些客户很多抱怨，但是关于这个改革方面，从来没有说过客户的一些意见。C 这种 rigid 死板的一些机构来去掌管这个。管理这个职业，那不就是原文吗？对不对？这里是真原文，一些字都不带变的，对不对？Govern 说的是，说改革这本这里看，But 就是 sensible ideas have been around，但是这些机构对吧？州级别的这些机构，什么机构？掌管这个职业的机构是太保守，以至于不能实施他们，那不就是？rigid 的比较死板的这种机构，掌管这行业，对，C，All right，然后这个 stern exam，人家全文中说，如果你有能力过这个考试的话，你可以这个提前考啊。然后继续，那这个股权的结构 guild 啊，这个词咱们其实刚才我没有讲过，忘了讲。guild 这单词表示的是就有一种。同行协会，这里，is an organization of people who do the same job。就 guild-like 指的是这个，就是你这个行业里面、这个协会里面、这个机构里面，所有人只能是做一样的工作的。所以刚才这么说，是非律师不能拥有这个那一个公司的股份，那也就意味着里面拥有股份的老板都是律师。所以这不就是同业的一些？就是里边所有人都是干一件事情的，那这种人叫 guild。哎，就有些其他翻译吧，行业协会啊，什么什么，就是你在这个行业里面，只有是做这件事情的人，其他人是不能拥有股份的 guild。哎，OK，然后这是这单词，所以这里他说，在律师行业里面，这种股权结构其实是被认为是限制的，一部分上是因为那原文中其实说了几件事情，对吧？限制是。降低这个创新，然后会把这个行业的费用提高。那还有什么什么这个还有什么，就使得这种非律师人士，就反正不能去。最后一段是不是说的，你使得这种非律师行业去拥有股份，其实好的，可以用来很多事情，降低这么成本，什么提升服务。但他现在不让这些人进来。All right，然后咱们看 A。阻止一部分是被认为是限制，这 is consider 后面直接加个形容词，被认为是限制性的。一部分上是因为，那这个 it 明显是这个结构，对吧？因为这个结构会阻止律师来去获得一些合理的应得的一些利润。这里就没有说利润这个单词，全文中也没有说会阻止律师得到一些利润，对吧？就没有说钱。你看前文中说的最好的律师挣了很多钱，但是没有说过利润，没有说这个，也不是在说的这个结构那一段里面，对吧？那一段里面就没有这个利润这个单词。All right，然后B 他说还是 keep lawyers from，这里咱们刚刚说了 keep somebody，阻止律师来去持有法律公司的一些股份，那这不是相反的吗？人家是原来是。文写的意思是只让律师成为法律公司的股份持有，这里为什么是阻止呢？哎，OK，C aggravate 恶化了这个
道德上的情况在这交易里。对，这一段有但凡说说一个道德，但指的是让这些律师免受这些压力的去挣钱，对吧？而不是这种道德上服务啊，这个客户。但是从来没有说这篇文章，还是你要把题读准。人家说的是股份就是拥有制的结构会怎么样，但是这股份制的结构不会恶化这个道德的情况，反而是提升了呀。因为他们觉得，对吧？是你不让这个免让这些律师免受这个挣钱的压力，所以说要去服务道德上更好的服务客户。那所以说是不是 aggravate？ 哎，这单词，大家还是可以记一下 aggravate， 就是把它导致变得更坏，对不对？然后这单词我建议大家跟这个 deteriorate 一起记。Deteriorate， 拼写现在越来越不太行了。All right， 这样都是恶化，把这件东西搞得更杂，搞得更差。Right， OK， 然后 D， 他说这件事情一定上是因为是禁止外部人员的参与在这个行业里面。那这不是最起码是原文吧？因为他就被认为是限制，不让这个外人来去参与，不让外人参与，外人可能会带来一些更好的事情。对，就这一个是原文中提到，这些都没有说过，特别是这 C 啊，原文中说的反而是你去更好的服务，更有道德的服务，而不是 aggravate。 Alright， 然后三十题，在这个就是文章里面，这个作者他说的是主要讨论 mainly discusses， 这个时候还是一样，对，就是说白了，你对于一个全文的一个总体的一个框架，对，全文中一个总体的框架是在说，咱们刚才说一上来就跟你说清楚了，现在美国的这客户抱怨很多，对吧？对于律师行业，然后反正是花费很多，然后反正毕业生也不太行，所以后面都在跟你说的原因一原因二。那整个这篇文章就是这画的非常大的总分，对吧？总不就是主要意思吗？就说这些问题啊，就第一个原因和第二个原因，就是分别怎么解决，或者是分别这个原因一是什么，怎么解决，原因二是吧，然后还能怎么解决。 OK， 那这个时候你看到后面先看 ABCD 选项，对不对？你别对不对，这里你别看这 ABCD 选项四个词非常长，这时候就考验你能不能在语法上你先读对了 ABCD。 我给大家稍微你大家现在读这种考试的时候，你先看一下这 ABCD 分别是单词还是句子，如果是句子的话，那你要 读到主谓宾，如果是一般都是名词，那你要找到那个主要名词呀。那大家稍微一看，其实你会发现 ABCD 都是名词，哎，所以说这时候你要找到那个核心名词。你看一下这篇文章是不是讲那个东西。 A 他说是错误的拥有制对于法律公司和它的原因，那原文中提到拥有制的，但是不是全文中主要讨论的是拥有制，对不对？ Alright， B 这篇文章作者是不是主要讨论的一些因素啊，这些因素我觉得虽然说这原因占大部分，但是有可能对，对吧？然后你看一下后面说这些因素会帮助使得就是帮助做成或者是形成一个成功的律师在美国。所以全文中是不是在说这个帮助成为一个好律师的一些因素啊？那全文中如果你要想成为一个律师，你应该做这件事情，然后你或者再做些其他事情。但是原文中说的是这些问题，然后原因一是因为这个法律教育花费太贵了，对吧？第二个说的是这个股权制的拥有制的有问题，但是从来没有说是做成一个成功律师的一些因素啊。Alright， 然后 C， 首先一上来这个问，或者咱们先看 D 吧。D 一上来他说是这个角色对于本科研究在美国的法律系统，从来就是这角色，我感觉我就不会选。这篇文章不是在说角色，是在说问题的。问题是不是这 C a problem 在美国的法律行业和对它的解决办法。那这篇文章里面分别说的原因，其实里面就会有解决办法，对吧？就是怎么来去这个教育费用降低。然后原因二是因为这是股份，然后但是怎么解决让这些非律师参加进来。所以这篇文章不就核心在讲的是问题，第一个核心名词，第二个名词是 solutions， 这不就是原话吗？哎 ，OK， 同学们，今天这篇我觉得还是
读起来比较轻松的，但是还是希望大家学到一些东西，好吧？然后欢迎大家三连，然后评论、发弹幕，感谢你们，希望咱们下期再见，拜拜。二位同学，欢迎来到 B 站干货之王挑战讲完所有英语考研的视频环节。我们今天已经来到了2012年的 Test 4，然后今天的文章可能给2012年四篇文章收了个尾，但我同样觉得，好像这一年没有那么的强度大。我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相似的事情。但是今天这篇文章里面会讲一些非常重要的，生活的常识。这个常识会在你以后的文章之中，或者是就是生活之中会遇到一些东西。好，今天我觉得这反而是重点，因为你在以后的文章里面，肯定是以后的真题吧，不一定在你今年考试会碰到，但是以后的几篇里面你肯定会见到这些逻辑的。好 ，Alright， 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文章。那一上来第一句话其实就是我想说的，说一下就是 Union， if the trade unionist 这个 Jimmy 这人是吧，还是活着的话，在今天呢，就是标准的一个，正常的虚拟句，就是 were， 在这里是在今天。如果他今天活着的话，那这里其实我换一句，不是想讲这个虚拟句，而是想讲这个 union 这词。我不知道大家现在可能大部分人从就是学生吧，对于这个工会这个东西你怎么看，或者你的具体的认知是什么？那如果长话短说，用最简单的语言来去描绘，在英语里面或者国外的工会，你可以把它看成是跟老板对抗的一个组织。老板是就是反正发工资啊或者什么，就是创立这个公司，但是工会是把老板的对立面员工们团结在一起的一个组织。就是一般在一个公司里面，前几天不是那个苹果，在新西兰澳大利亚，就他们就是有一些这个当地苹果员工一起组成的一个工会。那这个工会那肯定是跟老板对着干的，为什么？因为他会跟一些工人就是争取一些福利，争取一些反正事情，然后老板可能不愿意，对吧？然后双方之间就会产生一些就是谈判啊，或者，所以最简单的事情，你要把工会跟老板看成对立面，工会是站在这个员工的角度，老板是站在老板的角度，啊，这是很重要一个逻辑。哎，然后再往后，所以他这里说，如果这个那是贸易工会主义者，这个人还活着的话，今天他很可能将会，就不是将会很可能代表 civil servant。这里咱们今天再复习一下啊，现在英文里面表示这种公务员唯一的一个说法 civil servant。civil 这单词前几天咱们还说有文明的，对吧？就非常礼貌这种感觉 ，civility 它的名词。这也没什么说的。那可能这个这个公务员肯定是中国的人数会多一点，因为很多行业都有这个，就是这个的行业。但是，公职人员在国外，其实倒是因为大部分还是私企，它是 civil servant， 就表示为了政府一些机构工作的一些东西，好吧 ？Alright， 然后再后，所以这句话你读完了以后，你要知道的就是，如果他今天活着的话，他会代表这个公务员。那也就意味着，其实相当于这第一句话就跟你说，现在这公务员里面很多人都想成为或者都想来去建立工会，这个大家可以get到吗？就是你要知道，这个还是国情都不一样，国外是公务员，对吧？公务员是为国家服务的，但是公务员也会组成一个类似于工会的这么一个事情。那就是如果是公务员的话，那工会就是代表公务员。他对抗的可能就是政府的一些工，我也不是对抗吧，就是跟政府这个机构或政府的一些就是工作的地方来去形成一些对立，大概是这样。Okay， 所以很可能会代表这个公务员。当这个人的那这 T， 你要注意到一个细节在于这是大写，那说明他是他的公司或他这里说的是工会，商业工会主义者，那可能这是这工会吧。当他的工会在他的鼎盛时期，在1960年的时候，仅仅只有一个，那这里 one in ten 相当于十分之一的美国政府工作者是属于一个工会的。那这里刚才我说，现在大家还是把它带到吧，就哪怕是公务员，他也可以形成工会。然后这里咱们今天非常重要的一个词是这个 prime。prime 这个词，首先它是有形容词的，
形容词和名词都表示这种最佳的最佳状态，或者就是说白了就是 best。 然后这单词如果特别是在咱们现在今天见到这个中性搭配 in one's prime， 你去用来形容什么运动员是最常见，就是当运动员在他的巅峰状态的时候 in his prime in her prime， 就这种最佳状态鼎盛阶段 in one's prime、okay？ 所以这里说的是当这个他的这些 teamsters 在他的鼎盛时期的时候，在1960年，只有一个人，一个美国，这是美国的政府工作者属于一中会，但是呢，现在36%，那这里这个度是非常清楚，是并列这个 belong， 那这里这个 belong 是过去在1960年的时候，那现在的这里就是现在是对 ，all right， 继续，然后那还是一样，这句话是不是具象的？具象是为什么？为了第一句话服务的，因为第一句话告诉你，现在很多公务员是工会代表的，所以马上给你举个例子。1960年只有十分之一，现在36%。然后继续，在2009年，这个工会主义的数字数量，那这句话的主语是 the number， the number， 如果是 a number of 是量词，后面的那词是主语。那这里说的数字，在这个就是工会主义者在美国的公共行业，这个数字 past， 对吧？这里非常重要的细节在于 past 是谓语，对不对？但现在核心宾语是 that， 因为后面就是 of， 那用来形容这个 that。 那这时候你要首先你不要着急去读后面，你先要理解到底这里这个 that 是来代替谁的，因为说的是超过了他们 fellow member， 就是同样的成员在私人行业的 that。 这里整个核心宾语这么长的词就是唯一核心词是 that， 所以这里 that 明显代替的是上文中说的一些东西，你一定要去上文中找。那这里很明显，我希望你可以带到是工会主义者，哎，或者是这个整个这个 that， 也不可能代我觉得代替 number， 它本身也是带有着这种，因为说的是工会主义者的数量，所以整个现在这句话应该说的是在2009年，工会主义者在美国的公共行业超过了他们在私人行业，就是。Fellow member 也相当于说这个，或者你可以把这个 fellow members 可以理解成 unionist， 因为这个 fellow member 就是同样的人，或者我的同胞们，我同样的事情，然后这个 that 单独看成是 number， 一样的意思。所以在公共行业的工会主义者超过了私人行业。那什么叫 public sector？ 就是公务员，为国家或者为整个这个公众服务的 civil servant。哎 ，OK。所以第二句话相当于两个例子。这句话跟第二句话第三句话一模一样，就告诉你就是现在公务员有很多工会主义者。然后继续再是一个具象，在英国超过一半的工会主行业 public sector 工人 but only about， 这里就是我想跟他说这个地方，对不对？我感觉很多同学可能会读成那个 not only but also， 但是你看清楚，这里不是 but also， 是 but only， 也就是说这里超过一半的公职人员 more than half of public sector workers， 那这现在前面是一个名词，有超过一半的公共行业的工人们，但是仅仅只有15%的私人行业的工人们。那这个 once 是代替 workers， 也就是先问目前为止，我希望大家看这一群，你可以看到是两个名词的并列，第一个是这一部分，然后呢但是只有这个 only 是只有 about 在数字前，咱们再强调一遍，是大约仅仅只有大约 15% 的私人行业的工人们，然后这两个超过一半，但是只有 15% 的工人私人行业是被工会化的。哎，这个细节我觉得大家还是要读清楚，读词性。再说一遍，没有词性就没有意思，只有有了词性才有意思。这里你判断出来 more than half of 就都是量词，所以 public sector workers。然后这个 but 是转折的意思，在于这里是一半，但这里只用15%，这是一个两个名词的并列，名词并列也是可以用 but 的啊，不光是只有 and or 也可以 ，but and or 这三个词是意思词性完全一样，不是意思不一样，但是词性是完全一样。你可以说 A and B， 你也可以说 A but B， 可以说 A or B，
啊。OK， 所以第一段其实非常简单的分辨，就因为后面三，就是你现在大家读这种文章，你一定要知道他在说什么。那明显后面三句话都是例子，例子是干嘛的？三个例子，对吧？例子都是为了解释第一句话。第一句话就是说，现在 civil servant 工会化了，没了。哎 ，OK， 然后继续第一段，然后马上第二段开始。第一段一上来 ，there are 有三个原因对于这个公共行业工会的繁荣。那同学们，这里还是我昨天讲，像这种段落，你整个直接分就是。总结第一这一段的时候就非常简单，工会化，现在公共行业公务员工会化的三个原因 three reason。 哎，然后你开始就接着一个一个读就行了。第一个，他们可以来去把一些东西关闭掉，那这里 they 肯定明显说的是 public sector unions， 就是公共行业的工会可以把事情关了。然后 without， 咱们再强调一遍，一般情况下后置都是做状语的，也就是用来形容这句话的谓语 shut down。 怎么可以把这些事情关闭掉呢？在不会遭受太多的情况下啊，你先别往后读，你先把前面的读懂了。 without suffering much 的情况下可以把事情关了，所以说这是工会很有用。然后后面 in the way of 表示以什么什么的方式，那现在这里还是一样，他们 in the way of 就是以这个方式来做一些事情，那还是做状语，但是这个状语就不是说前面的这个 shutdown， 因为现在这个状语是在这个介词短语里边的这个 suffering， 这也是个动词，无非是它动名词，也就是说用来形容 suffering。 那后面说的是这些工会可以把事情关闭，什么情况下关闭呢？在不会遭受太多的情况下。怎么什么情况下遭受太多呢？以这个后果的方式遭受太多的这个情况，他们不会发生，不会发生的这种情况下，工会可以关闭掉。那这时候你脑子里面可能绕一下，说白了就是这些工会可以关闭一些事情，但是不会造成太多结果啊，就这么简单。哎，这是第一原因。马上第二个 second， 工会还是一样，第一句就一句话的主语是代词 they， 那依然是上一句的主语，上一句话也是 they， 那就是再上一遍 unions 复数。然后这些工会呢，是大部分都是 bright 聪明和受教育啊，这是没什么说的，就是说白了，这也在你听听，就是不应该是工会里面的人吧？对。然后马上 a quarter of American， 就是举例子了。也第二说的是受教育和非常聪明，四分之一美国公共行业的工人们是有一个大学文凭的，大学 degree 啊，这标准的举例。OK， 第二，然后第三者。They 还是工会现在已经主导了左到右的政治。那这里咱们今天另外一个细节 left of center， 朋友们，那说白了其实就是中间的左边。那有这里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逻辑，在于这个英美政治，哎，英美政治里边一般分成左和右。这个我希望大家以后的文章里面一会我会说到的，就是带到这些点。下次可能反应快一点，就是包括在英国，咱们就这里先说，其实英美是一样的，就是左，咱们说 left 或者这个你可以这么理解，就是是代表群众 ，right， 然后呢，代表群众，那就是为了这个群众来去做出一些什么。福利，谋求一些什么权益，谋求一些事情，对不对？如果在美国的话，你要知道是哪个党呢？是民主党 ，Democratic， 就现在这个拜登那个党。哎，然后呢，关于有些情况下，经常是在这个税收方面，以后很多文章里面都会关于税收。那关于税收这方面，你要知道这些人肯定是希望增加税的，但是为什么呢？因为是不是增加他们的税，因为很多人都是在那种税务线以下的，他是想需要给企业加税，给这个富人加税。哎 ，OK， 然后这是左，他站在群众的角度。那右
那就是对立面的哦。他是站在什么？站在企业或者精英，大概率啊，就是我是笼统说一下，肯定精英。然后同时在如果在美国的话，就是川普那个党，Republican。哎，同时那明显在税收方面，川普是提倡减税的，给企业减税，给富人减税。那这里首先我希望你可以get到，就是虽然说在座的各位可能大部分都是觉得是这个，你这么说的话肯定是要向左比较多一点，对吧？咱们就是平民老百姓。但是你要知道，这个右侧的这些东西它不是没有道理的。比如说这篇文章咱们一会儿读到，就明显是站在这右侧的，站在就是右边的。为什么？你要知道，就是特别咱们这种来减税这事情，就川普希望给这个他，你看似给这些他是富人给他减税，或者看给企业减税，但你要知道为什么给企业减税呢？是因为企业减了税以后，企业就可以有更多的钱来去招人，有更多的钱来去扩大投资，有更多的钱来去就是就业，增加就业。那这样的话，其实大部分老百姓也是生活可以更好的，就是这站在这个角度，能get到吗？他不是说就是给那些就是老板们钱就更多了，不是的。他公司减了税以后，公司又可以更多的人可以招人，那招的人以后呢，可能相当于说就是老百姓反正也会受益，大概是这原理，好吧 ？Alright， 然后这是稍微一点细节，所以他这个地方你要判断出来，他说现在这些工会，那明显工会是特别在公共行业。公共行业占据了这个左派的政治，哎，然后继续，一些他们的这个关系，那就已经主导了左派的政治了，那就是一些这种现在工会里面的关系 ，go back， 可以往前推很长时间，可以往前就关系很厉害，对吧？推很久，马上，举例子，具象，英国的工党 ，as its name implies， 正如它的这个名字所暗示到的一样，那这个 as 在这里明显是。连词表示正如 imply 暗示到，那因为工党嘛，工人阶级的党，所以英国的工党是这句话的主语，真的是 has。 英国的工党已经很长时间被关联 associated with 和贸易的工会了，对，就是告诉你为什么左派是工党，英国的工党是左派，然后站在这个工会的一面，站在这个工人的一面。同时继续，他现在的这个领导，那这个意思就是工党，上一句话主语啊，上一句话主语是英国的工党，他的现在的领导是这个人，然后所以 leader 和 oath 在一起，然后这个单词咱们今天要可能说一下的，就是这单词怎么说呢？如果你要看它，还是说白了，你要跟它的宾语放在一起，如果这单词后面是钱，那这是第一个意思，就是钱。就一般都是欠别人钱，是吧？欠或者是 owe me a favor， 欠我一个忙，就欠了你别人一个给你一个东西。对，比如说 you owe me $30， 就欠我$30啊，那这肯定是钱，所以你一定要看它怎么用啊，这是及物动词。然后呢，这单词另外一句也是怎么说比较常见的，是 owe， 比如 somebody owe。Something， 而固定搭配永远是 to， some 就用去 a 吧 ，o a to b， 那这时候你可以把它记成把 a 归因于 b， 或者这里其实也是欠，就是你欠这个 a 的一些东西，然后来去得到的这个 b， 啊，就相当于说我得到了，我把这个 a 这件事情。归因于的 B， 啊，这里我建议大家还是，你要是绕不过来，你就记着固定搭配。就它一般都是固定搭配，就是，就是 O A to B， 啊，把 A 归因于是 B。然后这第三个，永远是这么用 ，owing to。那这里常常大家可以看成介词啊，介词词组，那就等于 because of。哦，这里我专门写的是 because of。因为不等于 because 是连词 ，because of 才是介词，不 ，OK， 所以那这里肯定是，他说现在他的领导 owes 他的位置，那他的位置就是领导呗，然后后面是 to， 所以这里是归因于，
就是现在他的领导把他的这种现在当成领导这个位置归因于投票，这投票就来自于公共行业的工会，所以告诉你这人之所以能当领导就是因为工会的这个支持，所以还是告诉你现在英国的工党就是工会这个占据的，第三个原因。所以这段层面非常简单，三个原因你自己可以，一是什么可以 关事情关闭一些事情不遭受后果，二受教育，三就是占据的政治左派的政治。好，继续啊，这两段同学们一上来就告诉你，就是非常简单的两段，读起来非常思路明确，对吧？第一段就是现象，现在公共行业工会很盛行，第二段为什么，然后再往后 at the state level， 在这种这里应该如果是在美国吧，你后面看到什么加利福尼亚应该是州啊，如果在英国就是国家了，在这州的级别，他们的还是说这是工会，公共行业工会的影响力可能是甚至是更加令人恐怖。这你就从这个 fearsome， 你也可以读到这个作者是站在这些工会的对立面的，不然的话他就不可能用这个 fearsome， 这就很恐怖的、很可怕的，对不对？他的影响力，这个人是这个公共关系和公共策略机构，对于加利福尼亚这个机构大写，所以这个人你要跟 point out 在一起。这个人指出，那同学们这里你就不用读后面，我想问一下你现在自己要有这种概念，好吧？就这句话明显他们的影响力是更加的令人恐怖，然后马上具体一个人，这个人指出，那你猜后面你觉得是什么意思？那同学，这里我想跟大家强调，这不是技巧，这逻辑，这就是你读到这里你应该猜到，就是正常人都这么写。上文中说他们的影响，上一句话影响力是非常大的，非常可怕的，然后这个人就指出，而且这个人还是 public policy institute， 所以后面你哪怕这时候就是你如果后面没有读懂，但是你要按照这往这个逻辑上去推，那明显这个人指出的就是他的影响力可能是比较可怕的，或者你举的例子说明，总而言之是明显的为第一句话服务的。这个人指出什么呢？大部分这个州的预算 budget 都是被巡逻的，被这个工会。那这里我之所以我就翻译成巡逻，是因为你如果记这段词需要记啊，就表示巡逻或者巡查检查。而在这里你如果做翻译，只能翻译成这他们的预算是被这个检查、被监督、被监管，就这都 OK 啊。但是这里如果你认识这段词 patrol， 就我觉得大家在读的时候你没必要太纠结，就是意思明白就行了，好吧 ？OK， 然后那是不是刚才我说的？他们大部分这个州的预算都已经被工会所拿捏，对吧？所以监管，那是不是在说他们的影响力更加的令人恐怖？例子啊，那这是我说的，就是哪怕你没读懂，你要往这个方向去靠。然后 ，the teacher， 那这里 the teachers unions， 就是老师们的工会 ，keep an eye on， 就是把一个眼睛放在上，就相当于监管，就是固定搭配。我不说了，在 schools， 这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有个撇 S 撇或者撇 S， 你看这里叫 S 撇，就指的是老师们的工会在去监管着学校的预算，然后呢这个应该是另外一个工会，对吧？这属于你要判断出来前面是不是主谓宾啊， teachers unions 主语，然后 keep an eye on 固定搭配词组是动词，然后 school 就是学校的预算，主谓宾都有，所以说同时这里有逗号，那也就意味着后边不可能再加一个完整句，除非有并列。All right， 那这个时候你先判断出来第一点在于前面是 keep an eye on， 最终介词是 on， 然后同时这里 the CCPOA 这是大写的，那你要知道这里明显应该是你，或者你判断出这是 on prison， 就一般说在监狱里面是 in prison， 那这里就是 on， 我希望大家可以快速就是用你的这个经验也好，或者你的就今天你知道也好，你可以判断出来这里其实是动词的并列，但是把动词省略到，所以说这个是 CCPOA， 也是一个其他地方的工会，这个工会是 keep an eye on prisons， 就是说这个工会是监管着监狱的预算。那如果你把这两句话读到，那第三句很简单，然后第三者还有同时以这种这样劳动力的组织
是在监管着医保的预算。那这三句话其实理论上是三句话的并列是可以的，然后同时这三句话都用的同样一个谓语，所以把后面两句话的谓语都省略掉，只留一个最后一个介词短语。哎 ，OK， 所以这句话朋友们也非常简单，就这个作者开始说了，他们在这个州的级别，州的影响力也很大，哎，而且是恐怖啊。然后继续，那在很多发达国家，平均工资在这个州的，在不是在这里是 state sector， 朋友们，就刚才一定要反应很快，这里 state level 就是在一个。因为后面不是有加利福尼亚的或者这个啊，就应该理解成国家级别也可以。但是这个地方 in the state sector， 那就变成这个国家行业。什么是国家行业？就是公共行业。所以这是它无非给你换。刚才咱们用的是 public sector， 对吧？这里 state sector 的意思，就是在公共行业的平均工资，在发达国家是更高的，比在私人的。行业里，这个 one 代替的是前面的 sector， 所以说是 state 对应 private， 刚才是 public private， 然后这句话就这段话其实说的是，说白了，公务员比私人行业的人平均工资啊要更高一些，但是那这瞬间这两句话主要意思后面，但是呢，真正的 gains 呢，这里这个首先判断出是名词 ，gain 这单词有动词，那这里 come 肯定是动词了。因为这里就是原型，就是 gain 是主语，主语是名词，那你要把它中文翻译成是名词。但是真正获得的东西是来到，怎么来到呢？是在这种好处和工作实践之中。这里你要对比出来，首先现在这两句话连接的是一个 but， 也就是这两句话是对比。那前面这句话说的平均工资在这个州，国家行业是更高的。比在私人行业，但是这里真正的获利的东西其实是在福利，我这里因为说公司嘛，或者说这个公共行业，是真正的获得的事情是在福利和工作实践之中的，所以这里有但是，虽然说工资比较平均比较高，但是真正的东西来自于这里。然后继续，很多政客已经非常不断的重复性的 backloaded public sector pay deals， 那这里咱们平常说这里专门有个双引号，说明就是一个非正常的单词，但这两个单词我希望你可以判断出来，明显是 backloaded。 咱们说 upload 是上传， backloaded 或者 download 是下载，那这个 backload 就是往回载，就是往回来去拿。那这里关键是在于你要判断出现在这个 backloaded 是动词，对吧？因为 have backloaded， 那它的宾语是谁呢？是公共行业的工资的一些协议。那这个时候这里你肯定是 get 不到什么叫 backloaded public sector pay deals， 那这句话主要意思就是说政客已经不断的去往回拿公共行业的工资的交易，工资的一些协议。但你再往后读，你看一下这个事情就怎么样了，或者他给你解释一下 keeping the pay， 那这里还是一样，逗号后面是非动词的，因为前面主语谓语宾语标准的主谓宾，那这个逗号现在后面有 keeping， 就是还是咱们再复习啊，三种可能性，一种前面就是有的 deals， 然后还有可能是前面的主语 politicians， 还有可能是前面一句话，那前面一句话就是 backloaded， 就前一句话的核心其实就是那个谓语，就这是政客 backloaded pay deals 这件事情发出一个非动词，那明显你这三种都有可能，剩下的你需要去读后面，后面的意思是说保持这个工资的增长是一般的 modest， 就是这单词如果说人谦虚的，但说数字的话就是增长的一般，但是那这个时候 adding 的明显是跟这个 keeping media 的，对，但是又增加 adding to 到了这个节假日特别是一些养老金上，这些养老金是已经比较大方了，那明显同学们这个非语动词就只有可能是前面一句话的，也不可能是工资的协议，也不可能是政客，对，是而且这里双引号就是为了给你解释一下，
这些政客 backloaded 的这些 pay deals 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 backload 这件事情发生了以后就会保持这个工资增长没有那么多，但是这件事情会把真正是加到的 backload 这件事情是加到的这种节假日和特别是一些养老金上，养老金已经很大方，所以你要判断出来前面这块主战，就说白了让工人们这个节假日挣多，然后养老金也挣多，那是不是这句话是给你解释了一下上一句话？上一句话说的 benefits 就是 pensions 或者是这个 holiday work practices， 他们真正的这种就是公共行业的福利，在工作行为上和一些福利可能包括一些养老金，包括一些什么就是节假日，对 ，all right。然后也就是说这段话这个作者还是在说现在公共行业是挺好的，对，虽然就是真正的福利是来自就是平均工资已经很高了，但是真正福利在于这种福利制度还有这个工作实际中。然后 pension 这单词啊，这个词还是大家你要具象化一点，就是现在咱们说的养老金啊，就是五险一金里面是有这个，大家工作以后可能会知道 pension， 哎 ，OK。然后另外一个，以后对我想起来，以后咱们文章中会讲到这个概念的。我希望你可以知道一点，在于养老金对吧？是很多现在就是，比如说每月你工资发一万，发五千，你会拿出一部分给到这个养老金，然后这养老金帮你存着，然后以后等你老了再给你，但是这样。但是你要知道，你给的这个钱。不管这条国家也好，这条公司也好，在国外，这钱是放在那里的。然后呢，这钱它不会单纯的放在那里。所以说，很多公司、很多国家，它都会有一个，这是咱们以后文章里面会见到的，就金融的一些事情。pension fund， pension fund 就指的是一家公司、一家国家这养老金的那笔钱被拿去做投资，因为 fund 就是基金，基金就是用来就集资然后做投资。所以就是 pension fund， 等等，这样的养老金的钱是用来去做投资的。哎，咱们应该过几天就会讲到那篇文章，还是之前我讲，我忘记了。哎 ，OK， 然后再后，所以但是这段就是说的是他们现在福利很好，对吧？作为公务员，继续。那改革也已经被积极的反对了。vigorously 非常有活力的这个词，朋友们很好记啊 ，vigor， 你只要能把 vigor 记住就行了。vigor 因为中文咱们有一个非常通俗易懂的意思，是吧？中文的伟哲就是这个单词来的啊，你可以查一下伟哲是干嘛的。然后这个 vigor 这单词就是表示活力，有两个拼写，就活力、精力、活力啊 ，vigor， 然后它就是名词。然后形容词就是 vigorous， 就非常具有精力的就活力的。那这里你要判断是 vigorous fools 是用来形容这个 opposed 反对的，那这里就中文就是说白的程度，就是被积极反对，改革已经是被积极反对的，很可能最臭名昭 notoriously 最大化的最就是明显的是在教育方面。这里你要判断出来这个改革是什么改革，那明显是这公共行业的改革啊 reform， 就是对于这工会公共行业的改革，公共行业的工会的改革已经被积极的反对了。因为目前为止全文就说了一件事情，就是公共行业的工会，所以这里改革那肯定是公共行业的工会的改革，但是工会的改革呢一直被积极的反对的，很可能最著名的是在这教育方面。这个单词 notoriously 或者 notorious， 咱们平常说的是就是说白了你很著名，但是这个著名属于那种就是不好的事情，著名臭名昭著的这个成语了，但是你知道本质就行了。然后是在教育行业，逗号，那这里后面是 where， 在这种就是领域里面后面有个 where，大概率是定语从句，比如说这个改革是最被在教育行业反对的，
在教育行业里面 ，where 这里是做定语从句，咱们就说的是在这个教育行业里边，同时后面加一个完整句子，在这个领域里面呢，这种 charter school 特许学校，这个学校是美国特有的，啊就不说了，大家可以稍微查了解一下，但判断出这应该是学校，对吧？在这个教育方面，学校、学者或者学术，还有一些技校 merit pay， 这个 merit 这单词。就是你可以看成咱们平常说的你的优点、你的价值、你的美德，然后或者你的功绩。那这里说的 merit， 因为核心单词是 pay， 所以大家可以看成就是你做了一些事情，然后这个公司、学校按照你的成绩来去给你奖励、给你奖金 ，merit pay， 这是功绩搭配，就是咱们中文里面说的绩效。但是这里说白了，就是在教育方面的改革，工会里面是最著名的 ，notoriously。在这个教育行业，这些学校、这些学术和技校都面临着 battles 啊，这个中间这词你不认的无所谓，但是你要判断出来都是 faced battles， 都面临着一些斗争。但这你要知道，这斗争呢，明显是工会是一方，然后这些学校就是一方，或者是机构、公司是一方，或者是公共行业的反正是机关啊，这都是一方。然后这是 drawn out， 首先你。就明显是两个词吧， drawn 是这个 draw 叫过去分词，对不对？就是那个拉 draw 拖的这意思。然后这是第一件，第二件事情是这个 out， 那前面是拉，然后 out 是出来，就是拉，已经拉出来了。然后就 drawn 作为过去分词表示一个形容词，然后加个连字符连 out 来的，就指的是被拉开的。被延长的，被拖延，啊，这里我觉得倒是这个词也不是特别常见，但大家可以稍微记一下。但是我说了，这种就是你不重要，但是你抓住重点是在于这些学校，而且 merit pay 都面临着一些斗争，对，所以告诉你是改革是被反对的，反对就是你要改，别人反对，所以说是 battles， 对 ，OK， 然后继续 ，even though 即使分句加主句，即使这分句里边。是有很多的证据，那 evidence 后面同位同句，什么证据呢？再一个完整句子，就再套一层，是这个老师的质量是最重要的一个变量 variable。今天咱们再复习啊，好吧？弹幕里面大家告诉我，常量是哪个词？哎，在这里说的，即使有很多证据已经表明老师的质量是最重要的一个变量，这个时候逗号 even though 的分句结束了，就两层，对吧？一层是。There is plenty of evidence. 第二层是 evidence 同位从句。说了这么多，但是这里大家千万一定要把这个但是自己发出来。但是老师们的工会已经来去斗争，去反对 get rid of， 这是口语中用的还是挺多的了。就是说白了等于去除 get rid of 这个词，大家不认识，今天最重要的词，没什么说的。去除，这应该高中词汇。然后但是这些工会们的老师们的工会是这里首先 fought against 是反对，是反对去除不好的，那明显是 once 应该说是老师们、不可能是 unions 去除不好的 unions， 上一句话上面的复数就是 teachers， 所以老师们的工，这是我刚才说的，你只要能get到这个工会是为了员工服务的，那这句话就是读起来非常轻松的，就是即使现在 even though 尽管对不对，有证据表明老师的质量是最重要的一个变量，但是老师们的工会是向着老师的呀，老师们的工会就已经反对来去开除或者排除那些不好的老师，同时这里你要判断还是找并列， promoting 是 get rid of 并列的，所以说你要把前面的断进去，同时老师们的工会也反对提升好的老师，那相当于这里你就明白了呀，就是坏的不排除掉，对吧？不开的，好的也不奖励，也不提升，那这是会造成最终就是大家动力不足，对 ？OK， 所以说这一段，朋友们，虽然说这个作者跟你说的是改革被反对，但其实这开始跟你说这个开始批评这个工会了，对吧 ？Union， 反正就是不行。第一个是在特别在老师的。就很多斗争里面，特别是在这个教育行业啊，这里说是教育行业被斗争。All right， 然后继续。
所以这里就是第二段，其实刚才咱们总结到 public sector 它的那个就是讨债，但这个作者其实写的是真正的福利，对吧，是来自于 benefits 和 work practices， 告诉你怎么好，就反正而且是政客们啊，对不对，是政客总是把这些好的就是交易工资的协议来去往回带，对吧，让他们这个工作只是他们工资增长的不太多，但是增加了假期。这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作者其实也在说，虽然说作者觉得这些人的福利很好，对吧，在描述，但是这个作者在抨击他们这个行为，然后这段也是在抨击，对吧，就是在教育方面是改革也被反对的。然后 as the cost， 这里 as 就这么长，应该是连词，连词一般我都是翻译随着或者因为，这两个完全可以互换，就是任何时候都可以互换的，我觉得作为 as 的时候，那这位 as the cost， 因为这个成本或者是花费，那这个 to 是花费到每个人的花费，在就是 everyone else 其他人，那这个其他人肯定是相对于原文这篇文章里面说工会以外的人，随着这个其他人的这个花费成本已经变得越来越明确，越来越清楚 clear， 然后分句结束了 s 关于同句，真正的主句，政客已经开始来去镇压了，这里这个政客呢明显是他的反方向的政客，对，然后 clamp down 也是今天一个词组，大家就是平常表示这个压制或镇压或者就反正是抑制他们 clamp down，所以因为这里说的是对于其他人的这个成本越来越高，代价越来越高，然后马上 in Wisconsin 是不是例子，就还是总分第一句话，对，政客开始已经镇压了，开始已经抑制了这些公共行业的工会们，在 Wisconsin 这些很多工会都已经 rallied thousands of supporters， right， 对，这里你要弄清楚一件事情，刚才你先把对吧，这就是千万不要脑补啊。这句话其实看似简单，其实挺难的，好吧？大家想想这两句话的意思，这两句话的关联，就是这个例子为什么可以解释第一句话。第一句话咱们从前往后读，你不要从后往前踩。你先读到第一句话说的是，对于其他人的成本，刚才我说了越来越明显，所以说政客已经开始镇压工会了。那你要知道，这个政客镇压肯定镇压工会，让工会不好。对不对，让工会就是反正让他们限制一下，但是第二句话说的是在 Wisconsin 很多工会们已经聚集了召集了数千个支持者 thousands of supporters 来去反对这个，就或者这里 against 应该形容这个 supporter， 这些聚集者都是反对这个人的，这个人是谁呢，是 hardline， 就是这里说的是比较硬的，就路线比较硬的Republican governor， 那同学们这句话就需要你首先第一点 get 到 rally 这个单词表示聚集，就是作为动词的时候，这单词其实今天重点单词，第一个是把谁谁团结在一起，叫就很让很多人聚在一起干一件事情 rally， 这第一点。第二点咱们就我不知道大家听过那种比赛里面拉力赛，就把很多人放在一起那种拉力汽车比赛或者自行车比赛，其实就是 rally 就是名词，这第一。第二意思，第三的意思，在经济数字股市里面 rally 这个单词表示价格回升或者就相当于是复原恢复健康，那就是说人的，但是说就是在股市就是价格回升，经常会大跌以后什么 stock market rally 就是大涨，就这种感觉啊，这个词应该是今天咱们重点单词，但这句话里面这个 rally 表示聚集了，所以他这里说在威斯康星这些工会们已经聚集了数千的支持者的就是反对这个 Scott 这个人的，然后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这个 Scott Walker 是 Republican Governor， 对不对？这就是刚才那个细节了，这东西你要不理解根本就没法读到吧。 Republican 干嘛， Republican 是右，工会是左，所以 Republican 是跟工会做斗争的，所以这句话你要带到就是因为工会已经聚集了很多人来去反对这个 Scott Walker， 这个 Scott Walker 是反对工会的，那所以说从侧面意思上是不是告诉你政客们已经开始限制工会了，因为限制的工会